研习神所默示的圣经，领受教训、督责、归正和学艺的益处。这是属神的人得以完全，预备行各样善事的成长之路。欢迎收听真道分解。各位弟兄姐妹，你好，我是陈灵新，非常的高兴跟您在空中相会。这是真道分解课程，我要跟你们一同的研读旧约圣经的撒母耳记。我要用7个星期，每一天讲30分钟，一共49课。我们也印了讲义，欢迎您来信索取，或者透过图文传真、电子邮件都可以，我们会尽快的寄给你。让我热情的邀请你，每天按时收听，一同学习撒母耳记。今天是第49课，也就是撒母耳记最后的一课，主题是大卫数点人数。经文是撒母耳记下第24章。昨天我们讲到，大卫临死以前写了一首临终的诗歌，他介绍自己是出身卑微，却蒙耶和华的恩典，被神拣选，受膏做以色列的君王，所以他愿意用诗歌带领以色列的百姓歌颂赞美耶和华，更借着诗歌做神的出口，对所有执政掌权的人传讲神的信息，要他们按公义治理国家，敬畏耶和华。这样的掌权者就好像明亮的太阳，能消除黑暗，能平静风暴。耶和华也乐意施恩，使大地生出土产，叫国家繁荣，叫人民安居乐业。大卫承认他自己和他自己的家都没有完全合乎神的心意，可是耶和华有恩典，有怜悯，仍然坚定地向大卫守约施慈爱。神的拣选是坚定不移的，神的恩召是没有后悔的，神的约永不改变，神的应许也必定的成就。大卫也警告作恶的人，他们的报应必然临到，地狱的火焰要消灭他们。所以我们要存敬畏耶和华的心，除去我们的恶行，靠着主过圣洁的生活。这就是大卫临终的话。撒母耳记下第23章记载了大卫的37个勇士和他们英勇的事迹。圣经把他们的事迹记载下来，有4重的意义。第一，记载这些的勇士们，让我们知道大卫的成功不是他一个人的功劳，而是许多人分工合作的成果。第二，记载这些的勇士们，要纪念他们的事迹，让后来的人知道他们怎样的英勇奋斗，打败强敌，他们怎样的牺牲自己，成全别人，让国家的百姓感激他们。第三，记载这些勇士们的事迹，成为别人的榜样，叫许多的人受到激励，愿意学习他们的榜样，起来为主尽忠。第四，记载这些勇士们的事迹，让我们知道我们为神所付出的一切劳苦，我们为教会所摆上的爱心，神都会纪念。现在就让我们继续的看撒母耳记下第24章。撒母耳记下第24章
第1节，耶和华又向以色列人发怒，就激动大卫，使他吩咐人去数点以色列人和犹大人。这节的圣经有3点不容易解释的地方。第一，这里说耶和华又向以色列人发怒，可是没有说明发怒的原因，却一定是与人数有关，因为后来大卫去数点以色列人和犹大人的人数。我们记得撒母耳记下第19章记载，大卫从逃难回来，以色列人和犹大人为了迎接大卫起了争执。犹大人说，王与我们是亲属，以色列人却坚持他们与大卫更有情分，因为以色列人的人数比犹大的人数多10倍。他们这样弟兄相争，可能是耶和华发怒的原因。第二，这里说耶和华激动大卫，历代志上21章第1节却说撒旦激动大卫数点他们。到底是耶和华激动大卫，还是魔鬼撒旦激动大卫呢？我们知道神不试探人，可是有的时候他却容让魔鬼试探人，像容让魔鬼试探约伯一样。所以虽然是魔鬼激动大卫，却是神容许的，所以也可以说是耶和华激动大卫。第三，到底大卫数点以色列和犹大人的人数有什么不妥呢？我们知道以前摩西也曾经2次数点以色列的人数，可见数点人数本身不是罪。那么到底大卫数点人数错在哪里呢？让我们继续的看第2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第2节，大卫就吩咐跟随他的元帅约押说，你去走遍以色列众支派，从但直到别是巴，数点百姓，我好知道他们的数目。大卫数点百姓的目的是要知道他们的数目。那为什么大卫要知道百姓的数目呢？也有几个可能的原因。第一，可能与征收人头税有关。如果知道了百姓的数目，就可以计算税收有多少。第二，可能与强迫国民服役有关。若是大卫心中有好些建设的计划，他知道了人数，就可以征募百姓，进行建筑的工程。所以如果大卫数点人数是要向人民征收人头税，或是强迫他们服苦役，难怪耶和华不喜悦这个事情。但是第三，按照出埃及记第30章第12节，以色列人被数算的时候，每人要拿出半舍客勒银子作为赎罪银，供给会幕使用。大卫正在计划建造圣殿，可能他以为可以用这笔钱建造圣殿。可是我们知道，建造圣殿应该是乐意的奉献，不应该是强迫的收取。第四，最可能的原因就是在大卫的话里面，他说，我好知道他们的数目。
大卫想知道他的百姓有多少，不但满足他的好奇心，更是满足他的虚荣心，好夸口自己的国家有多强大，自己的王位有多光彩。其实数点人数是劳民伤财的事，大卫的臣仆都劝他不要这样做，可是大卫就是不肯让步，坚持要做。大卫派约押和众军长出去数点以色列和犹大的人数，他们从南到北，从东到西，走遍了各城市、各乡镇，逐家逐户的清点，一共花了将近300天才数点清楚。我们看撒母耳记下第24章第9节，24章第9节，约押将百姓的总数奏告于王，以色列拿刀的勇士有80万，犹大有50万。从这个调查的总报告，我们就更清楚地知道，大卫数点的不是户口人头，而是军队人数，一共有130万可以征召的壮丁。可见大卫想知道的是他的军事实力有多少，好向周围列国炫耀他的国势强大。大卫卑微的时候专心倚靠耶和华，耶和华就使他胜过周围的仇敌。但是现在大卫的王位稳妥，他就以人数兵力来夸口，这是多么愚蠢的事。第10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第10节，大卫数点百姓以后，就心中自责，祷告耶和华说，我行这事大有罪了，耶和华，求你除掉仆人的罪孽，因我所行的甚是愚昧。这里圣经说，大卫数点百姓以后，就心中自责，这是大卫可爱的地方。他很快就发现他所做的是多么的愚蠢，国家大事没有去做，却花这么多的人力、物力、财力去数点人数，只是为了满足自己的好奇心和虚荣心，真是划不来。而且数点人数显出了大卫依靠自己，高抬自己，炫耀自己。人若自高自大，自以为了不起，就会远离神。所以大卫发现自己的错，立刻责备自己。耶和华就派了先知迦得来见大卫。第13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13节，于是迦得来见大卫，对他说，你愿意国中有7年的饥荒呢？是在你敌人面前逃跑，被追赶3个月呢？是在你国中有3日的瘟疫呢？现在你要揣摩思想，我好回复那差我来的。从耶和华所定的惩罚看来，大卫这个高傲的罪是非常严重的。7年的饥荒，成千上万的人民要饿死，许多的人要无家可归，甚至家破人亡。3个月的逃难，到处躲避刀剑的追杀，这种惊惶恐惧的日子，也会有许多无辜的人受难被杀。3日的瘟疫，更是叫许多家庭受苦，许多人死亡。大卫怎样选择呢？第14节，24章14节，大卫对迦得说，
我甚为难，我愿落在耶和华的手里，因为他有丰盛的怜悯，我不愿落在人的手里。”从大卫的回答，我们看见大卫敬畏神的心，他甘心接受神的惩罚，可是他不愿意落在人的手里，因为人的手段是非常毒辣的，唯有神有恩典，有怜悯，神的爱没有穷尽。第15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15节，于是耶和华降瘟疫与以色列人，至早晨到所定的时候，从但直到别是巴，民间死了7万人。这里我们看见耶和华选择了瘟疫，那是3种灾祸的当中最轻的一种，这是神的怜悯。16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16节，天使向耶路撒冷伸手要灭城的时候，耶和华后悔，就不降这灾了，吩咐灭民的天使说：“够了，住手吧。”耶和华后悔，这句话怎么讲呢？难道神也犯了错误，现在后悔了吗？不是的，神的旨意安定在天，不能改变。神做事是按照真理的原则。那神的原则就是人犯罪，神就要惩罚；人悔改，神就会改变对人的惩罚。所以大卫真心的悔改，向神认罪，神就改变他的心意，不降灾祸了。第17节，撒母耳记下24章17节，大卫看见灭民的天使，就祷告耶和华说：“我犯了罪，行了恶，但这群羊做了什么呢？愿你的手攻击我和我的父家。”在这里我们看见大卫的心是多么的爱百姓，他宁可自己受罚，不愿意百姓受苦。大卫这样舍己为人，难怪跟从他的人都对他忠心耿耿。第18节，撒母耳记下第24章18节，当日迦得来见大卫，对他说：“你上去，在耶布斯人亚劳拿的禾场上为耶和华筑一座坛。”大卫知道这瘟疫是耶和华来的惩罚，所以他就买下亚劳拿的禾场，为耶和华筑一座坛，向耶和华献祭。耶和华就垂听国民所求的，瘟疫就在以色列人中止住了。撒母耳记下我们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休息一下，回来让我跟大家温习一下撒母耳记下。师傅，有飞鸽传书啊！让我看看。真道分解将在5月30号到6月19号举办圣经比赛，就路加福音切磋武艺，欢迎各路英雄共襄盛举。徒儿，为师就派你参加这次圣经比赛，你要好好加油啊！徒儿知道了。我们欢迎众朋友参加真道分解的圣经比赛活动。经文的范围是路加福音，时间是今年的5月30号到6月19号。我们邀请你来信参加，我们也预备了礼物赠送给你。我们希望借着圣经比赛的活动，让你更加渴慕神的话语。这是真道分解课程，我是陈灵新。
我们在研读旧约圣经的撒母耳记，今天是第49课，也就是撒母耳记的最后一课。我们印了讲义，欢迎您来信索取，或者透过图文传真、电子邮件都可以，我们会尽快的寄给你。现在就让我们来温习一下撒母耳记下。撒母耳记下记载大卫一生的事迹，一共有24章，可以分为3大段。第一段是第1章到第10章，主题是大卫处处得胜。这一段的经文告诉我们，扫罗死后，大卫在希伯伦作王7年。扫罗的元帅亚尼尔拥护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为王，与大卫对抗。亚尼尔爱恋扫罗的一个妃嫔利斯巴，就与他同房。伊施波设责备亚尼尔，这样做是对扫罗不敬，但是亚尼尔恼羞成怒，就去投靠大卫。大卫的元帅约押用诡计杀了亚尼尔，为他的兄弟亚撒黑报仇。大卫攻取了耶路撒冷，在耶路撒冷作王33年，统一了以色列和犹大各支派。大卫迎耶和华的约柜到耶路撒冷，因为没有照着搬运约柜的规定，没有把约柜遮盖起来，又用牛车运载，牛失前蹄，约柜差一点翻倒。乌利亚伸手扶约柜，就当场被耶和华击打而死。后来大卫动员祭司和利未人，按着摩西的吩咐的规定，把约柜抬进耶路撒冷。大卫护送约柜，高兴的一面走一面跳舞，每走6步就献祭敬拜耶和华。当时推罗王帮助大卫建造宫殿，大卫也立意为耶和华建圣殿。大卫也打败了非利士人、摩押人、亚门人和亚兰人，巩固了他的王位。第二段是第11章到第20章，主题是大卫失败犯罪。大卫住在耶路撒冷的王宫里，享受安逸的生活。太阳下山才起床，在王宫的平台上面游行，看见拔示巴洗澡，容貌甚美，就派人把他接到宫里，占有了他。大卫为了遮掩这个奸淫的罪恶，大卫把拔示巴的丈夫乌利亚送到战场最危险的地方，借敌人的刀杀了乌利亚。耶和华差遣先知拿单来，当面的责备大卫，大卫就立刻认罪，耶和华也就赦免了他。可是大卫仍然要承担犯罪的恶果。耶和华判定大卫的家必有刀剑、祸患和报应。耶和华击打大卫跟拔示巴所生的孩子，那个婴孩就死了。大卫的家中果然有刀剑和祸患。大卫的长子暗论奸淫了他同父异母的妹妹他玛，他玛的亲哥哥押沙龙就为他玛报仇，杀了暗论，而且起来背叛他的父亲大卫。于是大卫只好逃跑，躲避儿子押沙龙的追杀。在大卫逃亡的日子，有好几个人对大卫忠心耿耿，其中有加特人以太，坚持要跟着大卫逃亡。后来大卫立以太做军长，还有祭司长撒都和亚比亚他们听大卫的劝告，回去耶路撒冷看守耶和华的约柜。他们的儿子亚西马斯和约拿单负责向大卫报讯。
还有大卫的老臣子户筛，听从大卫的话，回去投靠押沙龙，暗中替大卫出计谋，败坏亚希多弗的计谋。大卫也遇到一些反对他的人，其中有米非波设的仆人洗巴，趁着大卫落难逃跑，出来迎着大卫，欺骗大卫，说米非波设等待着做王。洗巴这样做，为的是要骗取米非波设的财产。还有便雅悯人示每，咒骂大卫说：你这流人血的坏人，又用石头砍大卫。大卫谦卑地接受示每的侮辱，因为大卫知道示每骂的话是千真万确，是耶和华叫他来骂的。押沙龙带领军兵与大卫交战，把大卫的军兵从约旦河东的旷野赶到约旦河西的树林里。押沙龙在树林里面与大卫的军兵偶然相遇，押沙龙逃跑，他的头发缠住了树枝，悬空被挂了起来，就被约押杀死。大卫回来，有好一些人出来迎接，其中有咒骂过大卫的示每和欺骗过大卫的洗巴，大卫都原谅了他们。还有约拿单的儿子米非波设和供应过大卫的需用的巴西莱，他们都出来迎接大卫。大卫感激他们的恩情，善待他们。大卫回来，以色列人和犹大人互相争吵，因为犹大人迎接大卫，没有让以色列人参与。便雅悯人示巴就带领以色列人背叛大卫，国家就再一次的分裂。自从大卫犯罪以来，这一连串不幸的事情都是因为大卫犯罪，耶和华惩罚他。第三段是第21章到24章，主题是大卫转败为胜。这段的经文记载，大卫年间有饥荒，原来是因为扫罗曾经杀灭基遍人，基遍人就要求把扫罗的子孙7个人交给他们处死。大卫纪念与约拿单所立的约，就保护约拿单的儿子米非波设，而且把扫罗和约拿单的尸体送回扫罗的家乡，安葬在扫罗父亲的坟墓里。耶和华约纳大卫所做的，叫饥荒停止。这段经文也记载了大卫的诗歌、大卫临终的话和大卫的37个勇士的事迹。最后，撒母耳记下记载了大卫数点以色列的人数的事。大卫为了要夸耀自己国家的实力和他王位的尊荣，下令数点以色列和犹大所有军兵的人数。后来大卫承认这是愚蠢的事，耶和华为这件事情惩罚大卫，降瘟疫给以色列人。大卫筑祭坛来献祭，求神赦免。耶和华约纳大卫的祭物，止住了瘟疫。撒母耳记上下2卷在这里全部讲完了，下一卷书是路加福音，请大家留意收听，再会。